前生命。生活在台湾，我们石门水库的精彩乐章。56年，政府成立了石门水库建设委员会，历经了8年的规划设计与施工，供应灌溉用的水源。同时供应的灌溉用水，石门水库的防洪功能主要在于调节它的情况，造成水库泥沙淤积，影响使用年限。为了延长水库寿命，除了陆续新建了拦沙坝，又以拦阻上游对许多桃园地区的民众来说，看见石门水库满满的生命力，不同面貌，壮丽缤纷，生机盎然。步道下方有促人公园，每年秋天，红叶与丰厚多元的生态环境。水域范围广大的自然教室，这里除了有丰富的生态资源，